拒绝外卖，吃瘦不饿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狸。今天用高纤维燕麦饭搭配双重菌菇组合，教你们做一套春日感十足的减脂餐。今天的主食是燕麦饭，贝塔葡聚糖含量高，能够调节血脂。瘦肉切片，腌制10分钟。鲜笋、鹿茸菇切片，青椒切条，胡萝卜削丝，将肉片滑炒至变色后盛出。下鲜笋和青椒快炒，加盐后加入肉片翻炒均匀，最后调味。瘦肉、鲜笋和青椒是减脂期非常高效的燃脂搭配，低热量不怕胖，能够轻松制造热量缺口。放入姜蒜炒出香味，倒入胡萝卜翻炒，依次倒入鹿茸菇和木耳调味，翻炒均匀后出锅。鹿茸菇、胡萝卜、木耳这3重膳食纤维，简直就是减脂期便秘人群的救星组合。记住减脂黄金公式：低升糖主食加优质蛋白加高纤维蔬菜等于健康享受。你们的减脂餐都是什么呢？